摄政王，义无为也来了。今天是开启拜见城的日子，哼，我先饶了他。如果秦闻天真的成了像公羊红那样的高手，我们可就多了一个强大的敌人。 混沌初开，苍天造物，普天降福，万众同庆。祭天礼毕，请摄政王、萧公主取出国运玉玺，同开拜见城。 圣君，万一摧毁太古妖剑不成，太古妖剑魔性提前爆发，在这天地之间，岂不是又一场浩劫？是啊，圣君，万一太古妖剑毁天灭地，我们暗夜族岂不是跟着遭殃了？放心吧，我已为暗夜族设置了结界，就算妖剑魔性大发。 毁灭的也只是那些异国的子民。当初要不是皇以死殉剑，这些蝼蚁岂能繁衍至今？为王殉葬，他们理所当然。 闻天身后怎么有条线跟进去了？啊，没有吧？什么都没看见，眼花了吧？好，呀，嘿，暗夜妖皇，你来这儿做什么？我来取你的命。好，呀。 这就是太古妖剑，剑气竟然如此强大。
什么时辰了？师父说你重伤还未复原，昨天特意在你的茶里下了安神散，想让你多休息一会儿。那问天呢？一早便去了翼王台。倾城，你不可以任性。如果连问天最后一面都没有见到的话，我这辈子都不会原谅自己。倾城，我陪你一起去。放心啊，老大肯定会安全出来的。摄政王，您觉得齐问天还能出来吗？你是想让他出来，还是不想让他出来？看他的命了。太古妖剑，我们终于见面了。你想干什么？我会毁了他。若是你敢阻拦我，我就让你给妖剑陪葬。你这样只会激发妖剑魔性，天下人都跟着你遭殃。天下人遭殃，与我何干？怎么了？刚才有人进入了拜剑城，想毁了太古妖剑，现在正在与问天交手。那我们要不要去助问天一臂之力？不，拜剑城不可随意进入，否则会毁了现在已经松动的结界。你看清是什么人了吗？此人身手敏捷，腾挪如电，好像是帝溪。啊，帝溪。保护摄政王！父王，父王！圣君，圣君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圣君，要不咱们先离开这里。圣君不会有事吧？圣君如此深的修为，想必这妖剑还动不了他的根本。走。剑气爆发，结界松动，大家速速离开！摄政王，您没事吧？怎么样，都没事吧？问天，老大，问天，爹，姑姑，我走了。倾城，怎么了？倾城，你已经长大了，以后爹不在身边，要学会照顾好自己。
说什么呢？我什么时候照顾不好自己了？啊，爹这不是要去镇守拜见城，这次可能要去的时间长一点。以前也没有听你提几次拜见城，怎么现在老拜见城拜见城的？镇守拜见城是咱们墨家的职责，爹必须要去。一定要去吗？好了好了，你赶快走吧，问天还得等着你照顾呢。啊，我跟你姑姑他们还有些话要说。那你小心啊。嗯，我先走了。好。倾城。啊？没事儿，记得照顾好自己。你小心点啊。这拜见城的结界为何动荡得如此厉害？父王，会不会和500年前一样，太古妖剑的魔性爆发了？太古妖剑，那岂不要毁天灭地？不能！莫天林，你给我过来！参见摄政王。你给我解释清楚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启禀摄政王，适才是有妖人闯进了拜见城，触碰了结界。好在现在已经在微臣的掌握之中了。什么？妖人？此人已经遁逃，微臣猜想他是想潜入拜见城盗取紫剑。好在他没有得手，请摄政王不必担忧。你跟本王说实话，这太古妖剑是否有问题？太古妖剑早在500年前就封印在拜见城里，轻易不会被人触碰。摄政王不必担忧。哦，那就好。只要这把太古妖剑没有问题，本王也就放心了。让摄政王担心了，是微臣办事不力。罢了。来人，在摆驾回宫。二弟，回吧。叶爱卿，刚才秦问天被剑气冲出拜见城，是否没有取得紫剑？摄政王，秦问天应该没有拿到紫剑。那就是说，秦问天不会成为公羊红那样的高手了。我猜想应该是这样。我们不是没有给过秦问天机会，是他自己技不如人，没有取得紫剑。摄政王洪福齐天，又有上天保佑，不必在乎那些鼠辈妄图获得紫剑，狐假虎威。莫天林说看见有妖人闯入拜见城，你们可曾看见什么妖人？摄政王，恕微臣眼拙，微臣不曾看见妖人。父王，当时秦问天被冲出拜见城之时，孩儿倒是看见一人和他一同冲了出来，但当时地动山摇的，孩儿以为是看花了眼。若真有妖人出现，会不会是暗夜族？微臣一定严查，若发现暗夜族在我大义国，微臣绝不手软。好，那就有劳叶爱卿了。为摄政王效劳，那是我叶某当尽之责。哥，幸亏你强行关闭了拜见城，一恒那些人一旦发现，只怕太古妖剑的状况必然传出，天下定会大乱。这都过去几百年了，他还是放不下心里的那点恨意。他这一刀劈在太古妖剑上，恰好激发了妖剑的魔性，我们怕是阻止不了这场浩劫了。我一定要阻止这场劫难。哥，你是要跟老祖宗一样？太古妖剑一旦震动，
魔性巨大，凭你的功力抵挡不了多久，不过就是拖延时间而已。能抵挡一天是一天，能抵挡一刻是一刻。我知道你心疼倾城，可是你这样只是徒劳。老祖宗已经走了，我们不能再没有你。倾城他叫我一声爹，他就是我莫天林的女儿，哪有当爹的亲眼看着自己女儿白白送死的。你们放心吧，文天不会有事的。都怪我，当时无为说有个身影跟着老大进入了拜见城，我只当他是看错了，没想到是真的。谁也没想到真的有人敢闯拜见城。大家不要生气啊，老大一定不会有事的，就算死他也会回光返照跟我们大家道个别的。道别？倾城。啊，没事，记得照顾好自己。你小心点啊。他怎么了？别管他，走。
爹呢？倾城，拜见城节节受损，你爹他……拜见城封印着太古妖剑，如今结界受损，太古妖剑魔性爆发，虽是有可能会祸及苍生，你爹他牺牲了自己，早知道我爹会这么做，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为什么？倾城，爹，这就是我们墨家的使命，兄长他别无选择。我不要什么拜见城，我只要我爹。爹，穆生，把拜见城送走。不要把拜见城送走，我爹还没有回来。爹，这些都是什么意思啊？这就是我们墨家阵法的精髓所在。以后我们用这个阵法去面对敌人，就会百战不殆。啊，你动动试试。怎么了，倾城？我有礼物要送给你哦。什么好东西啊？嘿，哦，这是你自己绣的？当然了。嗯，真好看。嗯、我女儿就是心灵手巧啊啊！爹，那这是我专门用花粉给你调制的润颜膏。啊，你每天风吹日晒的都没有以前精神了。哎，爹可不图这个。哎，你刚答应过我的。再说了，这是人家专门为你调制的，你试试。香不香？香香香。你带倾城先回去吧，我想在这多待一会儿。你也早去回去。倾城，你随师姐先回去吧。倾城，你放心吧，我一定好好照顾倾城，改变这不公的宿命。你是谁？我也是痛恨不公宿命的人，但我更痛恨的是屈服于宿命，为了苟且偷生，不惜牺牲别人生命的人。暗夜妖皇。不错。圣君，这就是所谓的传送门吧？这上面有我们墨家的独门符咒，就算你拿去了，也没有用。哼，拜见城离此地不过10万里，就算没有传送门，只要我想去，都易如反掌。
我是要问你，墨家那个小丫头到底是什么来头？她为什么可以逼退太古妖剑？她不过是一个不经世事的小姑娘，她怎么能逼退太古妖剑？撒谎！我亲眼所见，这世上除了皇，没有人可以镇住妖剑。我哥可以。你哥没这个本事。告诉我，这丫头和皇到底是什么关系？她是我哥的女儿，是我们墨家的后人，事实就是这样。既然你这么说，想必就算我杀了她，她也无所谓了。你杀了她，就没有人能够镇得住太古妖剑。哼，我从来没有想过镇住太古妖剑，我只想毁了她，让这全天下的蝼蚁都为皇陪葬。让天下人陪葬？你连你的女儿都不放过吗？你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你问我倾城的血为什么能镇住太古妖剑？因为他体内流着皇的血，他是皇的女儿。不可能！当年老祖宗在皇的体内发现有胎灵尚存，于是就把他放置在了七宝庙观树下。你是说七宝庙观树孕育了我和皇的孩子？可当年皇他已经……你是怕我杀了那个丫头，所以才骗我，是吗？我有没有骗你，你自己一试便知。如果皇泉下有知，你杀了你的女儿……闭嘴！如果你敢骗我，我会杀光你们所有的人。你们快去找些草药吧。好。倾城，倾城，倾城。你傻笑什么？昨晚我梦见咱们的孩子了。
是男孩还是女孩？女孩。他的眼睛很像你。黄，你相信吗？我们还有一个女儿，她长大了，而且跟你一样美。她体内流着你的血，她继承了你的血脉。一定会拿倾城来祭奠。啊，师傅，问天，他怎么样了？老大还是没有醒。倾城回来了吗？倾城郡主不应该跟师父您一块回来吗？怎么了，师父？师父，爹这不是要去镇守拜见城吗？这次可能要去的时间长一点，那你小心哦。嗯，我先走了。好。倾城。啊？没事，记得照顾好自己。你小心点啊。姐姐，你别哭了好不好啊？我这样看着你，我也很难受。姐姐，你可不可以不哭了？哎呀，姐姐，你不哭了好不好？哎呀，姐姐呀，你这样哭，小混蛋也很难受的。别哭了，姐姐。啊，有黑烟。是，不过你不用担心，帝溪是倾城的亲生父亲，倾城应该不会有危险。帝溪自然不会伤害他，只是担心倾城。刚目睹了兄长训诫，他又知道了自己的身世，倾城他……命运是不公平的，这是他必须经历的坎坷。你醒了，你是谁？你想干什么？我告诉你，就算你把我抓过来，我们狩夜人也是不会放过你的。狩夜人？沽名钓誉，我根本没放在眼里。嗯，好大的口气。作为暗夜族的首领，我难道没有说这话的底气吗？你是暗夜妖皇。幸亏我去了拜见城，否则
你会被瞒一辈子的。